今天用糯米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做法，吃起来外酥里糯，口感层次丰富，而且特别的鲜香。我家一周吃多次，而且做法特别的简单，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300克的糯米，倒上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清洗一下。一般清洗2遍就可以，不要去过度的清洗，否则营养会流失。之后再倒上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浸泡1个小时左右。泡好之后，连米带水一起倒进电饭煲里，用铲子稍微把它整理一下，整理平整。用手测一下它的水位，能够没过糯米半个手指关节就可以。最后再选择煮饭键把它煮熟就可以。接下来准备3朵清洗干净的香菇，用剪刀剪去它的根蒂。然后用刚刚烧开的热水把它烫5分钟左右。现在我们准备半根大葱，先从中间切开，把它切成细丝儿，再全部改刀切成葱花。准备1小块生姜，先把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儿，最后全部剁成姜末。姜末剁得碎一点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好一些。切好之后全部收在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根腊肠，斜刀把它切成2毫米左右的薄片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们切成细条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大小随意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。切好之后先收在碗里备用。香菇烫一下，可以很好的去除它滋生的异味。放在手心里，用力挤干它里面多余的水分，再直接放在案板上，把它切成2毫米左右的薄片。最后全部切成小丁，之后全部收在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把新鲜的青豆儿，这个季节的青豆儿价格比较合理，我们可以多买一些，把它放在冰箱里储存起来。剥好之后全部放在碗里，倒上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清洗2遍，然后放一旁备用。准备半根洗净去皮的胡萝卜，先把它切成2毫米左右的薄片，再切成细条，最后全部切成小碎丁。切好之后先收在碗里备用。锅中烧水，水开之后把青豆全部下进去，焯水3分钟左右。接着再把胡萝卜丁也下进去，焯水1分钟左右。焯好之后直接用漏勺打捞出来，不需要过凉，把它放在碗里备用。现在糯米饭也蒸好了，我们用铲子把它搅动一下，搅拌一下，可以使它快速的散热，然后把它盛出来，放在一个大碗里。接下来锅里少倒一点食用油，把切好的腊肠全部倒进去，用铲子翻炒一下，炒出它的香味和里面多余的油脂。接着再把切好的葱姜末全部倒进去，给它炒香。炒香之后再把香菇丁加进去，继续炒2分钟左右。这样可以使香菇很好的吸收一下腊肠里面的香味和油脂。接着再把焯过水的青豆和胡萝卜丁全部加进去，翻炒半分钟左右。我们开始调味，往里面加入适量的胡椒粉和1点生抽，最后再少来1点点的食盐。腊肠本身自带咸味，所以在这里盐不需要加的太多。最后把所有的食材完全翻拌均匀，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直接把它们盛出来，盖在糯米饭上，再接住1个铲子，把它们完全的混合均匀。也可以直接下手把它们完全的抓拌在一起，最后搅拌成这个状态就可以了。接着直接用铲子取出1小块放在手心里，然后像视频中这样来回摔打，把它团圆。大小没有限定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。全部团好之后先放在平盘里备用。这时候我们在碗里打入1颗鸡蛋，用筷子把它们迅速的搅散。再准备1个平盘，往里面倒上适量的面包糠。接着取1个团好的丸子，直接放进蛋液里，用筷子翻动一下，使它的表面均匀的裹上1层蛋液，然后把它拿出来放在面包糠里，给它均匀的裹上1层面包糠。裹好之后放在手心里稍微整理一下，用手把它压扁，再把边缘不规整的地方用手稍微整理一下，这样1个生胚就做好了。电饼铛里刷上1层食用油，把做好的生胚依次摆放进去，在摆放的时候给它们两之间留有一定的空隙，最后再在表面刷上1层食用油，防止它们干裂。盖上盖子先烙2分钟左右，之后再打开盖子，给它们逐个翻个面。由于里面的馅料基本上是熟的，所以不需要烙制过长的时间。烙到2面变得金黄，而且用铲子按上去感觉鼓鼓的，就可以把它们全部盛出来了。这样1个个看上去特别有食欲的糯米小饼就做好了。外皮非常的酥脆，里面的馅料软糯又拉丝，里面加了青豆、腊肠、胡萝卜，还有香菇，吃起来口感层次丰富，还特别的鲜香。这种做法老人和孩子都特别适合吃。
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，试着做一下吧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